大家好，我是小雨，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很高兴在这里和大家见面。我们会每天准时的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缤纷娱乐现在开售。7月14号，微博官方发布了一则公告，就粉丝的问题与肖战工作室进行了谈话。随后，肖战工作室发布致歉信，在致歉信当中向所有人说一声对不起。因为在工作室成立的这9个月时间内，工作室没有尽到自己应尽的职责和责任。那么，肖战工作室的初衷是什么呢？在信中这样说道，肖战工作室成立的初衷是希望更好地架起肖战与公众沟通的桥梁，传递肖战工作动态积极向上的价值观，倡导健康良性的互动方式，发挥肖战的公众影响力，为社会创造更多的有益的价值，这便是工作室成立的初衷。但是在实际过程当中，在粉丝的正向引导上出现缺位，没有及时地去回应各种的争议，引起了各种群体的对立，无辜网友遭受到攻击谩骂，这样工作室感到自责，所以才会道歉。当然，工作室也没有说推诿，而是将主要的原因归结于自己，也就是说粉丝管理上的疏忽和缺位。在突发事件的处理之上，工作室不够冷静，不够谨慎。不过对于工作室来说吧，也是一直在引导粉丝的，各种倡议的发布呀，建议的提出呀，公益项目组的成立啊等等，都是一种正向的引导。但是这些效果有限。从致歉信当中，我们看到了肖战以及工作室的态度依然是积极向上的，想要去更好的解决一切纷争，提倡理智追星消费，反对任何目的的伤害别人，尤其是未成年方面。从这封致歉信当中，我们看到了肖战工作室的成立初衷，以及成立以来所做出的努力，更是看到了他们谦逊认真的态度，以及接下来要做的事情。但是不可否认，目前问题依然还有很多，所以才会与微博方进行谈话，及时改正，继续努力。在当下，面对纷繁复杂的网络环境，对于任何一个团体来说，管理都是有难度的，更何况说更加复杂的饭圈呢？4月20号，肖战全球后援会发布了小飞侠日常倡议书。后来在5月15号，肖战全球会再次发出倡议来引导粉丝。为此，肖战全球后援会不惜将自己的名字改为了肖战影音会。当然，作为肖战本人，也是一而再、再而三的去引导粉丝。5月10号，肖战发文进行引导。5月6号、6月18号发布的肖战采访视频当中，都有对粉丝的引导言论。对于粉丝的正向引导上，肖战方真的是从未停止过，更是走在了前列。期间更是有成立肖战粉丝项目组来引导粉丝积极的参与到公益事业，传递正能量。当然，肖战也是亲力亲为的参与到各种的公益项目。在此影响之下，在南方洪水肆虐的危急关头，肖战粉丝在短短的不到7个小时的时间之内，就有超过了7万人次参与捐款，捐款总额达到了94万1381元，助力此次捐款总额迅速达到了100万元。然后网上发布虎口急需防洪编织袋的消息，又紧急的购买了10500个防洪编织袋送往虎口。这样的公益之举，正是肖战方积极正向引导的结果。当然，鱼龙混杂的粉圈让管理引导上难度不小，但作为一个真正的粉丝，应该谨遵倡导倡议，从自身做起，有所为还要有所不为啊，坚守该坚守的，不逾规越矩，做一个高素质的粉丝，与肖战共同成长，一起进步，共同维护良好的网络环境。虽然这条路呢还有很长要走，但是相信通过一点一滴的努力，肖战的粉丝圈会越来越好，成为一个高素质的粉丝团体。加油吧，一起努力吧。不得不心疼肖战，从2/27事件开始，他的世界就不得安宁，为粉丝行为买单，事业受损严重，成为全网攻击的对象，如今还要被当作典范接受约谈，真的是2020年波折太多了。肖战的处境何其艰难，真爱粉无一不心疼哀动。尽管这件事情让肖战略微有点难堪，但是官方约谈肖战其实并非坏事，反而是一件好事。任何事情都有存在利弊之说，表面看似官方对于肖战的管理粉丝的不满，实则是给了他一次证明自己的机会。肖战既然被当作典范，那么今后他管理粉丝的效果就会备受关注，他今后会做得越好，就越容易被人记住了。不好，那就可以成为典范，那么做得好也可以是典范呀。如果说肖战能够与官方配合得当，为构建网络健康付出努力，那么在今后的光荣榜上也会出现他的名字。如今肖战与自己的粉丝首先成为被约谈的对象，那么他们在这件事情的影响之下会率先的做出改变，也就是说从此时此刻开始，大家为了偶像名誉就已经开始约束自己的言行举止了。越是先行者越会压力大，严格要求自己，或许经历这一番事之后，在肖战的用心管理之下，他的粉丝会成为全网最好的粉丝，毕竟他们对粉丝行为偶像买单一事是深有感触的。还有一点就是此次官方借着谈
粉丝与偶像关系的这件事儿，整顿了一批违规账号，将他们予以封停。而这账号之前多次的抹黑小展，还频频引发粉丝骂战，严重的有损网络健康环境。此次官方约谈小展的影响较大，公然宣布关闭一些账号，实则是有一定的威慑力的，这对于小展今后的发展有很大的好处，以防更多人来攻击小展。从官方的举措分析，其实大家都心知肚明，不可否认肖战有管理粉丝之责，但是官方呢也深知肖战被黑的事实，并非全然不认可他。在这个节骨眼儿，约谈肖战其实蛮适合的。肖战即将会有新作上线开播，如果在这之前他可以管理好自己的粉丝，不去招惹事端、引骂战，不做不合乎规定情理之事，那么肖战的新作就不会受到牵连，凭此口碑扭转也说不定呢。官方约谈肖战，并非全然否定他曾经教导粉丝的行为，只是要求他今后做得更好。回顾肖战这一路走来，他始终都在正面引导粉丝，他总会不厌其烦地强调粉丝应该在管理好自己学习生活的情况之下再追星，温柔如暖阳。肖战总是在鼓励粉丝要与自己一同进步，变得更好，总想着让别人因为自己的存在而感到变得更优秀。其实自227事件之后，肖战就已经尽可能地保持着低调了，一而再再而三地发声，甚至也有谴责一些粉丝的不当追星行为，感觉肖战一直都没闲着。奈何偶像一人去管理众多粉丝确实很难，许多时候明星只能够起到引导作用，至于人家是否听之，那就很难说了。不得不说，如今当明星操心的事情还挺多的，不仅要担心自己被淘汰呀、糊掉呀，还要担心随时去关注粉丝的一些动态，并且还要苦口婆心的教导一番，做不好还被骂，难啊。好在肖战的粉丝最近一段时间还比较安分，多数人自查自省，尽可能的谨言慎行，不为偶像生事，而且自227事件之后，大家在肖战的带领之下热衷于公益事业，有人亲力亲为做善事，有人出钱表爱心，大家的整体气氛非常好，传递着正能量。就拿最近的南方遭遇的涝灾之事来说吧，肖战的粉丝早就已经自发地去支援抗洪救灾的工作了，为社会做贡献。这次不得不佩服肖战粉的急速行动力，7个小时粉丝筹集了95万元，在24小时之内购置了符合抗洪标准的蛇皮编织袋，急忙地发车运往灾区，大家都在用实际行动为偶像长脸。不论其他，就说在公益之路上，粉丝确实是做得挺好的，他们的爱心大众有目共睹，确实大家也在偶像的引导之下有变得越来越好，希望呢这种好的现象可以继续的延续下去。当然了，粉丝团中难免有坏事之人，不理会偶像的引导，胡乱发声做事，这种情况在所难免，但不可全然责怪于明星的身上。所以说大众也应该全方面的去考虑偶像管理粉丝的问题，这样才会公平。但是不管怎样，无论是肖战的粉丝还是别家爱豆粉丝，都希望大家做到有则改之，无则加勉，共建良好的网络环境。吃瓜不停，娱乐不断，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那么请给出您宝贵的赞，并且记得订阅我们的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了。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